一个客户发来信息说三洋洗衣机显示16，我们去修一下，看是什么问题。那么用户既然告诉了我们故障代码，我们就在家里把这个故障代码查一下，看是什么含义，然后呢带相应的配件呢再去上门维修。我们首先打开这个维修助手，然后在这个故障代码查询里面，我们找到这个三洋，然后搜索16。好，到这有很多，我们看一下，它这有的东西明显是空调的啊，有的这个故障代码，这是压缩机，然后这里有一个水位传感器故障啊，这个是洗衣机的啊，三洋洗衣机16，那有可能就是水位传感器的问题啊。然后呢，我们就带上这个水位传感器，相应的配件我们去上门看一下。我们上门之后呢，通电测试发现它这个故障代码呢并不是16啊，是 EC6啊，这个客户呢可能没看清楚。那么我们再查一下这个 EC6是什么意思。好，我们再次打开维修助手啊，还是找到这个三洋洗衣机，然后呢故障代码我们输 EC6 搜索，然后现在就是一个故障代码了。我们看一下它这个描述呢是加热管保护器断开，电脑主控板上接插件接反，也就是说是这个与加热方面有关的这一些电路损坏了啊，有故障。因为它这个洗衣机应该是能把这个水用温水洗的那种啊。那么我们再来看一下洗衣机相对应的这一些元器件。我们根据这个故障代码的提示，我们找到这个洗衣机里面的有一个温控器啊，这是穿在加热管上面的。我们用万用表的欧姆档测一下，发现它确实是已经开路了啊。这是一个长臂的温控器啊，开路呢肯定是有问题。为了进一步确定故障点呢，我把这两个点给它短接了啊，用点线把它短接了。我们再来通电，看它还报不报 EC6。好，插上电之后呢，我们再次启动洗衣机。经过一会儿的等待呢，我们发现这个洗衣机正常了，不报这个 EC6的故障了。那我们就根据这个维修助手的这个故障代码，我们直接就找到了问题所在啊。那接下来就拿一个这个温控器给它换上，就 OK 了。新的温控器已经拿过来给它安装上了，我们把线接好，这个洗衣机就维修完成了啊。这也就是这个维修助手的便利之处。最后呢，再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维修助手啊。这维修助手呢，大家也可以自己下载一个这个 APP 啊，就是这个符号中间是带这个 M 的这一个才是对的啊。然后呢，不想下这个 APP 的呢，可以用这个微信里面的这个小程序啊，我们在这个小程序里面搜索这个维修助手聚合版，然后我们就点开之后呢，它这个里面需要注册好之后呢，就是需要付一个费，付费的话是9.9块1年啊，非常便宜啊。就是说这个东西你用得上的话肯定是划算的啊。我们开通的话，我们在这里要输入一个优惠口令啊，可以输入我的这个优惠口令啊，验证它就是年费源就是9.9块啊，大家别冲成这个9.9块1个月了啊，这个适合新手是9.9块1个月。输入我这个口令之后点验证，就是输80小程的之后一年是9.9块啊，这算到每天的话基本上可以忽略不计啊。就这个东西不管是贵是贱啊，当然肯定是用得上的人才有用啊，用不上的人的话送给你也没用啊。